据港媒报道，杨怡于今天生下一女，恭喜阿姨。据悉，杨怡与罗仲谦于2016年结婚，今年2月13日公开怀孕喜讯。上月杨怡公开了一套孕妇写真，服装以黑色和白色为主，走温馨和优雅的路线。罗仲谦搂着太太已经长胖的腰部，笑得一脸满足。今日小宝宝出生，恭喜杨怡喜提小公主。